日，由谢霆锋、高圆圆主演的电影《一生一世》片方曝光了两位主演以及扮演各自少年时期小演员的定妆照。这是谢霆锋近十年来首次拍摄真正意义上的爱情片。影片中，两位主演重回纯真年代，牵手演绎一场跨越30载的爱情。